尊敬的大德、法师，各位同参道友，大家好，欢迎来到静雅佛音，我是静雅，南无阿弥陀佛。我们经常会提到佛陀的十大弟子，这十大弟子呢，个个都是旷世奇才，有的是神通第一、多闻第一、智慧第一等等。因为这十大弟子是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呢，常随佛陀说法度生的十位著名的出家弟子，他们是舍利弗、目犍连、阿那律、阿难陀、罗侯罗、摩诃迦摄、迦旃延、富楼那、优婆离、须菩提。这十位弟子都是证得阿罗汉果的。我今天呢，就给大家揭秘这佛陀十大弟子，个个都是旷世奇才，他们都是有哪些第一呢？摩诃迦摄头陀第一。摩诃迦摄意为引光，是摩揭陀国首都王舍城中的富家子弟，从小厌离世俗，因父亲逼迫，曾娶邻国毗舍离一富豪女妙贤为妻，但是妙贤与他志同道合，他们一直过着分居的日子。结婚12年，父母双双亡故，迦摄出家的时机终于成熟了。他辞别妙贤，外出寻师访道，先后访问了几位名师，但都不合他的心意。一天，他来到竹林精舍听佛陀讲法，颇觉契合本心，于是就跟随佛陀出家了。不久又把妙贤接到了女众僧团中同修梵行。迦摄皈依佛教后，虽然成了佛教僧团中的一员，但从不住在僧团中。他认为僧团中的生活太过于忧郁，不易修出世间法，总是独自一个人深山野外坟墓尸体旁修禅打坐。他的修行方式共有10种：一、选择空间之地而坐；二、常行托钵乞食；三、居住一处；四、日食一餐；五、乞食不择贫富；六、严守三衣钵具；七、常在树下思维；八、常在陆地静坐；九、着粪扫衣；10、住坟墓之处。迦摄的这些修行方式，佛教称之为头陀行。头陀是梵语的音译，意为抖擞，即抖掉烦恼尘垢之意。迦摄长期修行苦行，从不懈怠，因而在佛弟子中有头陀第一的称号。佛陀也十分信任他，称赞他是未来佛法的真正住持者，并把衣钵传授给他。迦摄得世尊传法，在佛教禅宗史上还有一个脍炙人口的故事。据《大梵王问佛觉疑经》记载，有一次佛陀受梵王之请到灵鹫山去说法，佛陀升座以后既一句话也不说，只是手里拿着一朵菠萝花给大家看，在座的人都不理解，都在凝神细看。这时唯有迦摄尊者见佛示花，破颜微笑。佛陀随即当众宣布，我有正法眼藏、涅槃妙心、实相无相微妙法门副主摩诃迦摄，同时还把平日所用的金缕袈裟和钵盆给了迦摄，迦摄因此成了佛陀的继承人，我国禅宗也因此把他奉为西天第一代祖师。佛陀涅槃后，迦摄便担起了住持佛法的重任，在他的领导和住持下，开展了对佛陀言教的结集工作。这次结集地点在王舍城，由500名已证得阿罗汉果的大比丘参加。会上，阿难送出经藏，优婆离送出律藏，结集出经和律2大部佛典，
这是佛教史上首次结集。迦摄发起的结集佛典工作，对佛陀言教的汇集保存和此后佛教的广泛传播做出了不可磨灭的贡献。相传迦摄年届古稀时，将佛法传给了阿难，然后独自一人到王舍城西南800里的吉足山，山上有三峰屹立，状似吉足，山峰间的盆地里打坐入定。等弥勒出世时，他将把佛陀传授的衣钵交付给弥勒。迦丹言议论第一。迦丹言是佛陀时代西印度阿盘提国人，他自幼受舅父阿斯陀仙人的影响，精通吠陀圣典、占星术和各种印度古文字，其中于古文字方面的造诣尤为精深。相传当时印度国内有一座古碑，上面的文字无人能识，国王贴出榜文昭示全国，有能识者予以重赏。迦丹言接榜应征，很轻易地读出了碑文。碑文虽然译出来了，可是碑文的内容却令他费解。遵照舅父的指点，他到了竹林精舍请教佛陀，佛陀为他详细地讲解了碑文的内容。原来这座碑文是断烦恼证菩提的道理。迦丹言听了佛陀的讲解，对佛陀的学识和思想十分的佩服，就这样一座古碑把他引进了佛教的真理世界。迦丹言出家后，除了精勤修道，还积极地投身于佛教的弘法事业中。他思维敏捷，辩才无碍，在佛弟子当中得到了议论第一的称号。由于他擅长议论，很多外道都慑服在他的辩论之下，也有不少人在他的善巧开示下步入佛道。咸鱼经中记载有这样一个故事，阿盘提国有一个贫苦无依的老妇女，因家境贫困，走到河边放声痛哭，寻求短见。迦丹言见状急忙上前安慰。迦丹言得知那妇女是因为贫穷所致，便善巧方便教她卖贫之法。卖贫的方法就是行布施，老夫依此而行布施，终于升到了刀立天宫。这个故事就叫迦丹言教老母卖贫。迦丹言弘法的地方多选在当时佛法尚未普及的西印度，可见他还是佛法传播的开路先锋。富楼那说法第一。富楼那意为满愿满住等。他出生于迦毗罗卫城一个婆罗门长老家中，与佛陀同日而生。佛陀在鹿野苑初转法轮时，他从佛陀出家，他在佛弟子中以说法第一著称。他得此称号主要是因为他擅长说法。据记载，他说法时先以辩才畅发妙言，使观众欢喜，次以苦楚之言，使闻者解解。可见他说法采用的是层层深入、循循善诱的方法。富楼那还是佛弟子中有名的布教师，为了传播弘法，让众生普沾法义，他不畏艰辛，甚至不惜生命，东奔西走，使无处众生迷途知返，弃暗投明。当时印度西部有个偏僻的疏卢那国，那里文化落后，人性暴戾，佛法没有传入，是难以弘法的地方。富楼那为了拯救那里的顽固众生，知难而进，请求佛陀准许他去那里弘法。须菩提尊者对他进行了一番考验，知道他确有为法忘躯的精神，就同意他的请示了。临行之时，佛陀专门为他送行。富楼那去到该国收了500名弟子，并建了500座庙宇，
获得了布教的成功。须菩提，解空第一。须菩提意为善见空生等含义。他出生于王舍城婆罗门家庭，自幼聪明过人，但性情倔强好胜。据称他是由山神引导而皈依佛陀的。须菩提也为自己的擅长，他善解空意，志在空寂，在佛弟子中号称解空第一。他常把空理贯彻于自己的一切言谈举止中。一次他在罗月城乞舍窟中缝补衣服，佛陀突然来到该城，当地百姓纷纷前去迎接礼拜。他本来也想去迎佛，但就在他将要动身的那一刹那，骤然一念思及，凡所有相皆是虚妄的空理，不应以色身去看待佛陀。真正的礼佛是要明了诸法空性的地理，而没有前去迎接。他的这一做法后来得到佛陀的高度赞许，佛陀称他为第一个迎接佛陀的人。由此，由于须菩提善解空意，他对一切事物都不能起执着，不起争讼，胸怀广阔，豁达自在。佛陀因此称赞他已证得无争三昧，是人中第一，是第一个离欲的阿罗汉。优波离持律第一。优波离意为尽执尽取，他出身于印度四种姓中最下等的首陀罗阶层，原是迦毗罗卫国皇室中的理发匠。由于他本性忠实老实，工作勤奋认真，皇室中的人都喜欢他。佛陀回迦毗罗卫城省亲时，皇室中阿那律、阿难等王子都要求随佛陀出家，他也有这个愿望，但又为自己出身卑微而苦恼。佛陀看出了他的志向，允许他与诸王子一起出家。他善根深厚，佛陀说他是过去迦舍佛座下持律大弟子，并让他先逐王子而受戒出家。他出家后严持戒律，秋毫无犯。佛经中记载他自从皈依受戒以来，从未犯戒如毫厘，因此在佛弟子中有持律第一的美称。他虽以执律着称，但是对于佛陀所制定的戒律并不是墨守成规。佛经中经常有他关心有病比丘而请示佛陀开许的事例。他不仅个人对戒律严格守持，而且还帮助佛陀制戒，时时处处维护佛陀的戒律。最值得注意的是，他在第一次佛典结集中，他是律藏的送出者。他对后世佛教僧团的整洁，佛教沿着正确的轨道发展做出了不朽的贡献。以上呢，这就是佛陀十大弟子，个个都是神通广大的。其实我们看了以后非常的感动，看看他们是怎样修持戒法的。其实我们现在的后来人更加的谨慎自己的言行，要做到一言一行都是要遵循佛法的教理去做。虽然佛陀制定的很多的教理，可能我们现在在末法时代，我们都是业障凡夫，很难去守住戒律，但是我们作为修行人，还是要真诚切愿的，能做多少尽量的做多少。希望我们都能遵循着佛陀的脚步，做一个真正的修行人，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感恩大家的收看，看后转发弘扬法布施，喜欢请点赞订阅，我们下期再见。南无阿弥陀佛。
Mahasalva